我是微子急诊科医生。反复咳嗽怎么办？首先呢，咳嗽我们一定要去医院去检查的，排除一些肺部的疾病和我们的呼吸道疾病。有的朋友啊，他就反复的咳嗽，检查都没有什么问题，就自行的去吃消炎药、止咳药、止咳糖浆，2个月了、3个月、半年了还不好。其实呢，我们应该找到咳嗽的病因。咳嗽有很多种原因，肺部的疾病、呼吸道疾病是最主要、最常见的。还有呢，就是我们的咳嗽导致了变异性哮喘。还有就是反流性食管炎，它也会导致我们的反复的刺激性咳嗽。还有一种就是我们的鼻炎，还有咽炎也会导致咳嗽。咳嗽了不能盲目的去吃药，比如说止咳糖浆。我的一个朋友就总是喝止咳糖浆，这个止咳糖浆里面含有可待因，会导致成瘾性的。不要盲目去吃止咳药、止咳糖浆还有抗生素，要查它的病因来明确诊断再用药的。我是微子，学更多知识，关注我。